伊若出去无力，总会家己孙讲无好，小样无。有影。拔罐拔刷了，佫两个来就直接，迄个床单啊，甲害过来。我看着真的很心疼。咱甲摕到水，摕到会滚。滚呀，嘿，就是洪水嘛，嘿，对，洪水嘛，温泉嘛，对，伊会滚吼，咱即摆甲切了吼，啊，这都，为何你吼有迄段惊吓时间来到陪伴我，不是我陪伴。欢迎收看《冰火冲天》。啊，今日到底要讲啥？啥物诶？即主题，咱来介绍咱遮个好朋友，上知天文，下知地理。我正感觉你是还阁有啥代志你不知诶咧？安尼，即马讲捡过咧，讲伊也捌安尼。原来较早讲捌捡过阿公阿妈诶。妈呀，是阮阿妈。即马阿公阿妈拢阁有拢两个拢无伫诶。两边诶外公外妈来讲，阿妈拢无啊。拢无伫诶。拢无啊，对。诶，我是因为阮外妈过生时阵，阮外妈是破病嘛。啊，过往。甲送到迄个火葬场，啊，即摆伊一个铁盘啊嘛，啊，规箍迄门拍开无，规个盘仔全撸入去安尼，啊，即摆迄哦要甲烧迄师傅，就伫个边仔讲，来哦，子孙拢我来哦，我想啊，我来是要创啥？伊讲啊，我即摆点火啊吼，啊，你叫你阿妈紧走安尼啦，我讲吼，啊，伊一烧吼，遐有一个玻璃一空嘛，互你看，互你看，我先甲你问者，我听讲吼，拜日落死人安尼，甲烧的时候。对，又揪起来就坐起来，对，又看就坐起来了。他没有全部站起来，没有，因为有筋嘛。哎呦，所以你能不能表演一下？比如说他原来是躺到，拍谁的？没有，我因为六款的，我没款嘛。让你躺，让你躺，躺到什么程度？让你躺啊，本来不是这样躺下来，整你全躺，嗯。本来嘛无嘛无这个嘛无这个金牌，来来来，很长那么平，长那么平，啊啊然后呢？然后咱就不是讲，然后就阿妈烧嘛对吧？阿妈哦，紧张，他就快掉落去，他会慢慢的、慢慢的，伊就安尼，慢慢救哦，是慢慢的吗？救到安尼来哦，对，救遐济，因为他的火一放，他不是烧很快吗？没有，他火一放这样轰一下有没有？他一下就救起来，他不会整个坐起来了。伊有迄筋，然后求定心，哎，下身有安尼。没有，下身有血，咱就看无是。看他身上。然后你们敢看哦？迄阵你敢？不是讲做筋，安尼起来足紧的安尼。没有，他是这样微微在叫安尼。哎，你的心情现在是唔甘还是惊？哭，虽然是讲死去啊，唔甘。迄块板佫撒出来了吼，伊个骨头佫红红，佫有血。啊，你等落冷。骨头爱等落冷，再说你暗啊嘛。就甲吹电风。哎，因了解，就是有散热的地方。一困啊了后，伊就甲捡迄细台啊。哎，捡是咱捡，唔是咱捡呢。无，可能迄嘛是。哎，啊你那会讲有头路，啊你了嘛只会负责捡这啊。无，伊个殡仪馆有殡仪馆。会装点，会装点。我来带你入去啊。你来带两三个咧。在家的，拢伫遐固定的。哦。哎，即摆换来细铁盘啊。啊，骨头拢伫咧内底，迄安尼摕来涂骹吼，啊，迄翁啊摕来，你爱买翁啊嘛，啊，你互入，伊阮脚开始入，伊讲啊，这脚啦吼，啊这，哇，啊恁阿嬷吼，这个祖人吼，脾气真温和。咦，看骨头会知哦。哦，啊，你也知影，阮阿嬷脾气真温和。嗯。看这骨头就知啊。安那。哟，啊，这个人落脚落手哦。哦。长底较好看，长底那捡到我会得扎得扎啊！不要未来白面来，咱两个立功啊！这个才是白冰冰。啊，看长底就知啊，那看个性哪会知？唔知呢，你不敢问，你不怎敢问。我阿你也知用牙看骨头就知啊。伊讲哇，阿你这阿妈真爱食药啊，真准哦！我阿妈自少年吼，伊就感觉讲药啊是好物，那什么药啊讲会顾身体、顾骨头、顾头壳、顾筋脉，逐项都食。啊，我啊，你是安那看？咱知我阿妈就爱食药啊，真正就爱食药啊。伊讲你来看，隔壁这盘吼，你看，人这骨头呢，白苍苍，乌乌，啊啊，叮当，啊你阿妈白白胖，脆，硬硬，不是讲白较好，乌乌较歹，乌较叮当。我这咱较等下再问专家，等下再问诶。啊，我阿妈是白苍苍啊，啊硬落都呼气啊，伊讲这真爱食药啊。这就是哦，化学物件食伤济啊，也嘛有可能较侪会钙化啊。嘛唔知咧，伊就安尼讲，啊有影，阮阿妈最爱食药，这我就相信啦。伊讲哦，恁阿妈的人哦，心肝真好咧。啊，就一直咧。啊，伊哪会知影？我都唔知啊，我就甲问讲，你也知讲？啊，我才看骨头，我就知影。伊就咪甲我讲。啊，你无？那我就讲问，啊安怎看？嘿，问你教我安怎？我无甲问。看这。哦，等下，我来讲问你，等下，万千破梗，哦，这真破。
真宝贵，要知影你著斟酌听哦。哎，听讲叫恁阿公的骨头的时阵，讲阿公的骨头啊，讲还佫有看血管哦。哎呦，骨头哪有血管？那是阮奶公，就是阮爸爸的爸爸。嘿，哎，伊都土葬的啊。哦，啊，土葬吼，伊骨头吼，伊。迄、那个，敢若咱咧血管有无？血管是毋安尼？啊，伊个骨头，伊个敢若看到血管吼，血筋啊，红线。骨头哪有血筋？你知红线？嘿，先问这個问题，骨头为何牵红丝？牵红丝哦，看伊迄个所在哪有打伤，啊好，诶。规个规门拢有啊！我按但我意思，但我意思说，骨头本身无血管嘛，迄是毋是伊家己的血管去调咧骨头的？这哦，嘛有的吼，酸草啊根入去调的嘛有，吼、哦。啊，为的是算讲伊这个马啊弄的来讲吼，皮烂去，啊，伊这个骨啊全无烂去，莫你遐嘛会有看红色，就是这个伊这门风水有开迄落啦。较好啊！我借问你吼，一般敢是一个花，就规个。我咱来看咧骷髅头吼，是规个大项无啊嘛。哎，骷髅头佫有喙齿，那个很可怕嘛。啊，那慢掉。哎，啊，就是讲画好起来的时阵吼，伊这下海位的这确定对无？画若无去，咱是需要就是爱改慢掉，一定要慢掉。古早我是听讲哦，伊若喙齿无力，讲会夹惊顺，讲无好，是袂？对，有影。安尼，啊，即马在唔免惊顺啊，即马是恁替伊慢啦，遐。嘿，即马拢顾安尼慢啦吼。啊，你替人慢，你会慢都袂惊。我讲你听啦，若是去国小的吼，大部分是需要有伫遐，有伫遐的阵吼，遐师傅都会叫啊。哦，恁是谁来哦？嗯，规个都会叫人慢啦，安尼啦。伊的喙齿就真好啦，只要讲修甲讲无肿瘤。哦，啊那喙齿烂的就烂啦。不是啊，闻啊到过喙齿的嘛未坏去，嘛未坏去，还是因为即款那植牙倒掉的吼。但是你牙龈会化掉嘛，牙龈化掉它就掉了。嘿嘛是爱去掉，赶快爱去掉。啊，但为什么我拄啊讲的是有影嘛？讲若有喙齿会加惊损啊，是有影。有影，所以袂使。有影吼，那讲人吼，老人讲爱一项带破，有诶讲臭气人，吼啊无就。喙齿啦，这喙齿加减落一挂掉，吼，讲较袂食惊损。哦，啊，喙齿若伤好，喙齿若伤好，惊损啊，讲看到无食。哦，吓安尼啦。嗯，啊，无得到因兜做好个，大家拢伊就存足济啊，无惊嘛。哦，所以恁祖妈喙齿从我甲杨秀慧，哦，水当当，对不？嘛，较济嘛，甲开咧，这就较袂准啊。对啦，啊，借问个吼，拄啊讲迄个，看到因阿妈吼的骨头。哦，就讲，吼、哦，这个人真温顺，嗯，是安怎个性来看得出来？看得出来，我讲你听吼，咱这个摆啊骨头前夹来这个梁这块，嘿，这个骨吼，咱撸开的人，嗯，迄个人梁，靠梁，靠梁，你左脚这两块是皮，这是肺片嘛，吼，这是个摆啊骨嘛，啊，夹的这寸，这寸啊夹较开的，靠梁，迄个人撸有梁，啊，夹较歪无梁，啊，靠歪。毛人安只细底啊，干尔咧？啊，照讲，迄个足咸。标准的是偌大胖，标准的偌大。标准的哦，要安怎讲偌大胖，这拢袂相像。你看这个人，比如我的人细细汉呐，无可能伤宽嘛吼。啊，若讲迄个人足大汉的，还佫一米啊几啊，一米啊，安尼就唔对了。是毋？就是算敢若讲，嘛无一定啦，嘛无一定讲人细汉吼，即个就会。就爱较会安尼。无一定，无一定。有诶嘛，算敢若讲，嘿，对。哦。咱若是平常。做胸部外扩。哈哈哈！啊，你靠倒了。爱看条，爱就知啊，无看嘛就知啊。胸部男外扩会靠。我来，对，我。是遮嘛，遮嘛。对。我想看，我想看。那下面打开这。遮啦。对啦。诶，不哩啊宽。这那愈宽诶人吼。伊会先输做干嘛？不清楚。等几啊十年后，等你要烧一寸菜，我来听麦。我阿罗拿一排啊囝咪，啊，吃，吃。查某吼拢较硬，为虾米你知无？因为拄只吼，迄个陈婷咧，只看隆隆嘛。这足快嘛！伊顶款都无阻碍，哎，都无阻碍。啊，我即下就讲，啊，只落两粒山伫遮，啊，免讲嘛阻碍掉。哎，你的胸啊骨都有个甲人无同的，真的。我看一下。因为哦，哎，我你讲，不是，我你讲，伊是遮剥倒出来，袂啦，我袂个遮剥倒出来。啊，这个哦，塌倒落。啊，你是遮剥倒出来，啊，遮嘛有肉了，你遮嘛有肉了。
啊，不，那有可能无吧？啊，你较无吧？我嘛较无吧？系啊，我嘛较无吧？中一般较无吧？这拢是眼皮皮条安尼啊？这拢是眼皮皮条安尼啊？这啊，所以较有白安尼啦。眼皮皮条。对，你较有肌肉甲皮皮条安尼啊？啊，是滴咧，突然这白骨夹白，好。买一个夹来中者，煎皮尔啦，无吧？迄个阮阿妈，我讲我是大孙啦，我讲大孙加分一地，我分着贵哦，所以我无贵哦，哎，我贵啊，贵贵啊，大孙都爱贵，唔自头贵，到尾唔好，拢爱贵，拢爱捧啊。啊，财产加分，无无拢无，有啊，加分一分啦。啊，因为迄时阵阮阿妈无留啥物财产，所以我赚着贵啦吼。啊，不过伊讲保庇啊，保庇加赚一分啦。阮阿妈过生的时阵，差不多要到哦20年前，吼，迄时阵火葬阁无遮尼济，留一辈留一下，拢要土葬。啊，因土葬公墓地有无吼？已经开始慢慢啊歹找啊。啊，阮透过关系去找到一个，这个台北关有一个公墓地吼。啊，不过迄个所在吼比较潮湿，较湿吼。啊，所以呢，过差不多会记哩，唔知六七年了要捡骨吼。要捡骨的时候，佫捡骨上重要，大孙佫来啊。吼，大孙拍几关赛，大孙都爱来啊，对无？阮老母以前啊，我要去扫墓，拢爱弄迄麻草，吼，弄个艾草无吼，我扎哩。我逐工来讲吼，我一工工在做记者，一工工吼，横死用台式的车号弄到安尼，身手一出，我看到袂看，空难的上歹看对无？我拢看过啊，吼。所以呢，迄摆捡骨的时候拍开，所以恁若是是大人，若是捡骨吼，有去带咧较潮湿，像南部要定定有挂什么？哦，阴湿啦有无吼？一拍开。我甲各位讲，身体无好吼，真正骨头较乌。吼，阮阿妈身体无好，所以骨头是乌的。搁有吼，常常食药啊，所以有一个所在无化，倒位我到北来食，伊内脏有无吼，北来食无化。啊，所以药啊嘛防护这档。所以吼，袂使，这时阵就袂使捡。哦，后壁就去叫阮去买几粒啊，迄个高丽菜，哦，它含水分，哦，甲牵入去。肯定比你要，我讲弄你吧，不是，最主要是加速，加速可以，较紧可以加速可以。所以佫过佫风观察，佫风起嚟了，啊，当然要佮内底弄，佮迄个湿气较无遐尼重对。佮过一冬了，佮拍开，哦，都规个拢全部拢化好啊，啊，化好了再捡。过年菜，唔是讲倒烧酒吗？拢有倒烧酒，拢会使啦。你若要佮创创迄个臭鱼仔布啦、虾仔布嘛，伊最主要最主要就是要加速迄个部位。紧来哦，紧来哦。有一摆，阮一朋友吼，因就是因咧土葬的时阵啊，啊去骑着去创啥，咧舞几步啊，吼，结果因无注意，无注意了，迄一冬吼，拢规个拢无平安，唔是出车祸，啊，就是漏体，就是创啥，啊，后壁叫人去问了吼，问宫庙去问神了，讲吼，待了无好，伊无爽快。哦，啊，大家就感觉讲，哎，那有可能都待了足好个呀，忙拢弄啊足好个对无？吼，接接做迄落，伊讲唔是，是伫内底无爽快。结果伊拍开时，人翻过来，哎呀，人是变过来，是啊，就是变过来，啊，佫无规个拢化。所以哦，有当时啊，你要注意大陆的时，迄个骨髓，因为唔是像，不是像我们想象中讲，安尼一二三啊，就落去，唔是安尼。啊，佫来讲一个吼，陈婷，讲迄个外婆恁阿妈。要死之前，讲足惊死的啦，吼。其实我感觉遐吼，对老遐是讲折磨，因为阮阿妈伊中风嘛，吼啊坐轮椅，因咧头壳拢真清醒，啊较早是婆婆拢好像比较欠卡安尼啦，吼，媳妇都会比较尊敬长辈。我看伊目睹伊咧过咧将近十年的时间坐轮椅，啊吼，大家因为儿子大家都忙。哎，家能够一下能够上来上一下，太辛苦了，很辛苦。刚被阿姨个拔刀个截肢，个坐轮椅，哎，那个更可怜了。对哦，阿哥在伊拢一直真清醒，不过大拢爱无闲，我看伊定辛苦边啊，无人一直画，一直画。他想要有人在旁边。对，只了改讲伊要放尿，只了阿奇他才刚尿尿，对，阿我咯，迄当中大诶那放学啥拢超四点半送伊去厝诶，因为都住喺阮阿姑遐嘛吼，阿拢四点半带伊出去踅，我咯看伊点啊。伊就讲伊足惊啦，惊讲后摆无人，我是咧话讲，惊后摆伊若凶啦，走无人知啦。嘿，我看伊卧病在床，甲伊去住院了，伊愈惊愈拄会着啦。真正伊走的时，身躯边根本都无啥物啦。啊，你也无伫个，我拢无伫啊，因为我是外孙，我爬树伤低啊嘛。啊伊你爱惊，你爱惊，伊你爱惊，拢在创啥？因为大家拢在上班，拿工，大家拢在公家机构，就是白天就对了。对哦，哎，干嘛？啊，无请一个啊看护在边啊。去当村那有看护啦，那当村好久以前那。啊，古早拢放在老人院。对哦，啊，大家拢在无闲无家己的，啊，等下伊。安尼真甘愿的，有遗憾。遗憾，遗憾。其实我知伊走的时阵，伊还搁在惊啦。啊，伊搁有一摆驼背，伊我看伊，我去边看的时阵哦。伊是哭的，救的。有啦，救救，哎，本来有点驼背，哎，搁。
一般人往生拢会去祖灵边啊嘛，啊都阿舅因那边是无这個观念的，哦，啊因阮爸爸这边因有这个观念的，所以你阿舅是唔对的，唔是阮阿舅唔对，每一个风俗是无同的，哦，你阿舅信基督还是安怎？唔是基督，一般的人无这个。较早的时代，不是一般的人，当然，伊较早的人呐，真友好，真重视，无流行，家己嘛会晓。你看，即马大部分人咧往生者是咱拢会拜祖。对啊。较早佫有大鱼大肉啊。对啊。真的是风俗的问题。哦，啊，我看伊恐惧死亡，等下伊真正死亡迄当中，我看伊，我看了。医护人员其实让对他很不尊敬。那麦克伊不尊敬啦，因为护士就是来做假头路的啦，哈。因看这样呢，伊一天入去太平间的500多区，伊看这样呢。伊就已经咧疼，会哀。我知伊当阵要往生前拢会哀会疼。因爸关系直接就抽，直接就抽，是不带感情的就对啦。因是很专业化的动作。徛一边，我刚才甲伊讲。你能不能细心一点？对，我说你可不可以轻一点？啊，结果呢？看看我，年轻护士，但我年纪又小。嗯。然后呢，拔管拔完之后，他们直接拔管是按正背后细来哦。他已经往生了。哦，已经往生了，就已经往生了。教讲刚断气。我跟你讲，他那病因就是啊，所以为什么咱会唔甘？所以各位朋友都趁今仔这个机会吼，人讲尽量卖好点病因死啦，既然要死啊吼，像人迄天，我有问一挂人，即摆专门即落中医社吼，偌细心的呢。若知影呢，人大家莫紧个请倒来厝内面吼，啊，互伊自然往生。往生了，即中医社吼，人若要甲伊创啥进程，拢着搁甲叫阿嬷，我即摆要甲你拔管咯，吼，啊，你着免惊吼，阿弥陀佛咯，要甲你拔哦，安尼。人会讲呢，闹像你，迄像陀螺。啊，你机械化动作嘛，啊拔。拔管拔完了，佫两个来就直接，迄个床单来，佮害过来，我看着真的很心疼的。我感觉人食到老，恐惧死亡，啊，死亡之后被这样对待，我是觉得很舍不得。而且我刚听说那个第一时间，他的然后人个三魂七魄嘛，他的意识还佫伫个，啊，魄内底嘛佫有几魄拢还佫伫个，所以伊拢知哦。是。啊，伊嘛听官员哦，讲来看伊家己的身躯哦，定看到子孙啊规阵咧哭哦，那么讲子孙啊千万你阵莫哭，莫话在哭哭，就说啊，我有伤心到，我捌看迄个子孙啊，我看到足济，只要我看规阵咧。足友好咧，病院内底，阿妈啊，啊，你怎我是变做，哎呀，哭个，你也答应要把你的大体捐出来，对啊，我已经，我随时期待啊，遗爱人间遗体捐赠同意卡，对啊，有机都。好咧，病院内底，阿妈啊，你怎我是变做，哎呀，哭个，好啦，哎，你等下哦，喺度看啥出出来拜，我忽然很不能接受呢，那个算客气，不能接受，那个算客气，有一个足友好的囝有无？哈，啊，一世人拢听老爸老母的话啊，这真正发生在咱台北市啊，啊，因老爸是安尼，中规中矩，一世人安尼吼，哦，真正。行路啦，啥物写书法咧，足中规中矩。结果咧弥留进前啦，咧病院咧弥留进前吼，因后生问讲：爸爸，你有啥物遗言要交代无？有啥物代志要完成无？伊讲啊，一世人，敢想要做这件代志，我毋捌看过退休。我希望吼，第日我拢毋知影进前，你去叫一个小姐来遮吼，啊，互我看一下。啊，本来未死就看一下。结果一出去了，伊老母甲问讲：啊，恁老爸甲你讲啥？讲吼，哎，一世人想要看退休，吼，啊，叫我请一个人门关起来，你来这听我看咧。来讲吼，恁老爸吼已经弥留啊，已经去世啊，对吧？你别插伊，甲死进程拢无完成伊个。哎呦，安尼袂使。所以有当时啊，伊会咧甲你交代。交代无嘛，叫伊老母去跳一下。伊若无啦，伊老母怪伊不爱看。伊要啥？伊就是要看别人个。即摆你讲个时阵，我咧想讲，伊老母伫问个时阵，可能就阿婆无唔免请啦，反正伊都无想讲，就做我家己来做。安尼算啦，安尼本来袂死，做你家做啦。我讲即个老母嘛是啊，人都要死啊。啊，人就是伊个性啊。哎呦，对，哎，就既然都要给伊留一个，你就给伊不要留遗憾在人间。但是，这个老母更加遗憾，
我跟了你一辈子，我现在才知道你心里还想看别人。我也够一共哈，我跪下你等我。我也够一共，其实哈，这个登记厝的啦哈，无想象中哈尼麻烦。嗯。哦，因为你咧病院哈，也是甲你哦，咱开啊十几张迄个死亡证明书，你也嫌麻烦啦，对无？哈，死亡证明书，你啊登记，只要你是破病死的。啊、你都唔免报警察，叫检察官、法医来，才并来并去，佮讲，迄个是讲有他杀之嫌疑，死因意外啦，吼、嗯嗯嗯。啊，你若是破病死，讲寿终正寝的，你会使拜托里长通知卫生所，啊，佮土公啊、种医社遮有无吼？人来啊，经过佮你看看，佮你出证明，啊，你就会使带啊，会使办出户，啊，拢无要紧。好，人拢无人倒侧躺的嘛。死去拢是正常的嘛，啊正常有着翘骨啊，拢安骨骨骨啊，啊骨啊，啊这都袂平，啊袂安怎都变跷跷板。啊豆豆豆豆啊用啊，看啊，搁往那个翕翕到会跌去，袂讲头共压落地安尼。别人安尼骨骨的人吼，过往去吼，自然跌。啊，搁跌起。我了后一个老岁仔就安尼。嘿。伊在生的时阵吼，走路拢已经。面已经暗到要头壳落来了。安尼哦。啊，伊无去的时阵吼，无去的时阵吼，人伊这器官迄落有安尼存滴啦，迄种奇怪。嘿，安尼无来讲这个陈婷啦吼，因为你拄仔是讲的是阿嬷啦哦。外婆来恐惧啊。啊，听讲这是啊，另外这个三伯啊，三伯啊原本是着歹病的时嘛，讲真惊吼。对啊。尾因为经过你常常去甲伊看，去甲伊敢若讲甲伊。甲伊疏解吼，互伊，敢那个讲互伊听，甲开始，啊尾啊讲全无惊安尼。是啊，因为我迄个阮外婆的经验，我感觉讲人生要走的时阵，应该爱受尊重吼。感觉阮即个第三个阿伯，伊是无死死，吼，伊甲阮阿姆拢就是两个人互相作伴。啊，到尾伊嘛是差不多破病，差不多有差不多七年的时间，拢是卧病在床。啊，伊迄人咱你。养个事业无遐无用嘛，有时间我就去阮阿姆替换，我就去陪伊看，我困点看册就陪伊。啊，就因为是呼吸道有问题，慢性疾病就常常会强要袂用个。啊，拢讲食美国仙丹啦，哦，喷类固醇这样。噶晚期的整个皮肤都是拢是浮肿的，你是卡袂落破。哦。哦，啊，伊就是有一间虾米呕心去，搁救倒转来，我是还忍袂住，我就甲讲，我就讲三百翁。我来买一个迄个阿弥陀佛吼，念佛机有你听无？你本来拢不爱。安尼听到起码会歹，我也无要死啊！你甲我。我讲迄菩萨甲你保庇。嗯。吼。保庇你袂死。对，因为伊是讲伊讲伊嘛会惊就对啦。啊，因为阮爸爸是伊弟弟嘛吼，第五啊，佮逐日都唔敢甲伊讲遮个问题啦。当阿伊朋友第一个接受讲要有念佛机怎样代志，我甲买来，真正放我听哦。嗯。伊拢啊困去。嗯。困去了。我拄伫大厅，迄边个大厅拄着一个出家人吼，一比丘尼。我讲阿叔，我一粒白地啊吼，伊无事实。我讲你敢不能去祝福一下？伊拄啊发生一挂代志，啊你，伊就讲好。陌生人哦，我就带伊去啊，徛啊边床个头前。阮阿伯都醒起，伊就讲啊，伊讲个为安那？我拄啊望着菩萨来甲我看，啊，迄个出家人都徛遐，嘿，啊，我甲安慰安尼了，开始我甲伊讲，阿伯，我三伯，我你吼定定拢强。有过来个经验嘛？我讲你总是爱讲我清楚，我讲无人敢甲你讲。啊，我较接来甲你看伊。爸爸节我拢陪伊过，我拢甲阮爸讲吼，父亲节咱逐年咧过。啊，我咱提一天，提早一天啊，爸爸节我咧陪阿伯吼，过爸爸节，所以我就甲伊足亲的。我讲你绝对爱甲我交代哦清楚。迄人阮因为阮阿姆吼女人呐、啊，早期的女人都比较含蓄，有话不敢讲。我开始一条一条问，我开始一条一条问啊。啊。有遗嘱呢，对对对，三伯遗嘱，这是伊的字吗？非常幸福的，为何你吼有迄段惊遐时间来到陪伴我，不是我陪伴你。女人呐、啊，早期的女人都比较含蓄，有话不敢讲。我开始一条一条问，我开始一条一条问啊。啊，有遗嘱呢？对对对三伯遗嘱，这是伊的字吗？我系你阿姨签名，啊，阮阿姆佫签。我叫是，你啦，我是孙阿伯同爬手足低迄种。哦我知影阮兜的农家子弟哦，意见足侪啦。哦。一点仔代志就加。所以，互你家己讲较有影。对，我就开始问啊嘛。是是。啊，我就问讲，你若百年后。你要火葬，要土葬。哦，啊，这就有写。有写，伊讲伊要摕台北火葬，
要回去故乡台。哦、我讲你有要回去故乡无？伊甲比啥啦？我干厝的真袂讲话啊嘛。嗯，伊甲比，无爱。OK。无钱。啊，无钱人。你了解无？我、哦、那时候我就很难过，哦、跟他讲说你卖还多钱也没得。安尼我相信你的人格，伊无钱，所以你有时要爱伊赚的。哦，你要甲帮忙了，对。对哦。因为我刚刚讲你做滴啥物代志拢准备好，伊才无烦恼通走嘛。啊，第二我问讲你寿衣要穿啥物款？伊讲伊要穿西装。哦。嘿，啊，伊讲仪式太简单啦，无爱西装啦。啊，伊要安怎比？要安怎比？啊，我会甲问啊。哦，要爱西装无？对，啊，就下来安尼。啊，到尾啊，我阁问讲，啊，伊讲哦，邻里的遐什么电影不爱修啦，嘿，啊，往生的时阵爱通知亲戚朋友啊，阁两个朋友来通知啦。啊，阮比如讲爱甲办迄个，办迄个，阮阿妹什么遗眷补助啦，吼，啊，伊第一个用一寡留落来土地啊，爱是阮阿妹啦，嘿。阿公想要搞，阿伊无生哦，伊敢阿伊无未生，伊无未生。当初好像我会记因有一个双胞胎，但是很早就夭折了。太可惜。阿伊嘛食迄落高义无有诶，想无未生就去娶细姨安尼。哦，阿过来。阿到尾伊就交代我即个代志，啊同特别就是讲，我讲阿你若要百年诶时阵，要踮诶边，也是要踮诶出来。嗯。真意外讲，伊要踮诶边。为什么？怕麻烦。我想要制作人，伊属于很恐惧死亡，我逐概去甲看尾啊。已经不怕了。我应该讲，伊拢听阿公，伊真艰苦，伊讲啥物时阵会当走？我讲，讲阿公三伯，讲要到时间要到，你安静。讲你，我知你真疼，吼，讲你安静，即几工啊。伊啥物病啊？伊是去啊，迄吼故意人啊，去共工地共做工，啊为了头家要共损伤啊，为二楼摔了伤到肺部。就开始一直慢性病就一直来，对啊，所以直接病医接到手。最后个是安那，无啊，最后伊个一个伊就是讲，要搞农民免费，伊是农民嘛，是免钱哦，农民去农民处理，还是要我慰安的是我本名嘛，要我处理嘛。哎，因信任我，我讲你做滴写这张，啊那无我交阮遐时代吼。啊，不然安怎处理？是交予农民还是交予你处理？我甲阮阿姆决定处理，叫人来念。我食菜嘛是因为伊安尼，伊就是出家师来甲伊念经煞，送我一本册。我看迄本册看煞，食菜五年，到即嘛。哦，了不起。啊，遗嘱人就是你啦，吼。伊你遗嘱人是本人嘛，陈通国嘛。啊，见证人是阮阿姆啊，甲我。哦。啊，阮阿姆即嘛伊个大体啊捐赠啦，啊伊嘛甲伊去律师遐公证啦。会听讲你个嘛已经。哎，陈婷才少年哦，遗嘱写好啊，听讲你也答应要把你的大体捐出来。对啊，我已经我随你期待啊。哎，就是我再去给母陪啊，因为你是菩萨，你是菩萨。是，因为我看上侪啊啦。啊，就是讲，这是啊，你的大体捐赠卡。哎，这张不是新的，藏真久啊。系啊。你甲看哦，这张哦，迄个遗爱人间遗体捐赠同意卡。啊哟，字都已经强要褪色去了，你看。这首都是随身携带。陈慧安就是陈婷了。对。啊，然后这项。滚这些。这些叫陈婷。我爸跟我妈买个签。哦。陈颖如是我这些。陈颖如哦。哎，我叫滚这个签。哦，啊，这是多几年立的，有下笔记。这应同步超过差不多有七年左右啊吧。然后大体要捐哪里，由他们来决定，不是由你决定。不用你捐大体，意思讲你提去医学院的遐医生吼。做解剖用啦，啊，不一定吧？咁有时阵是讲人欠肝，你就可以肝。我还是器官捐赠，还是器官捐赠。哦，这个很不容易呢。你爱全尸哦，你传染病不行啦，自杀的不行啦。陈婷，你好了不起哦，我们都爱你，真的。这是一个观念。哇，遐病院，遐咧大院的长欠，遐长是陈婷，我最爱你。赶快给我。所以哦，会使有这款八堂对不？吼，在线型的使，阿玲，我觉得是一件好事。了不起，来，我们先给陈婷掌声鼓励。太了不起了，太了不起了哈！安先生，我来讲吧。这话题转了有够硬，太了不起了，咱来讲吧。啊，曾淑芳姐哈，妈妈过身之前，你该钢筋绑筋困六年，为什么恁头是无绑筋？为何呢？因为妈妈是灵感嘛，啊灵感向阵拄啊好，当艰苦的时阵，是我经济上歹的时阵，
因为我有朋友背信，所以我无一人叫我手术。嗯。但是呢，我有一个真好的朋友伫屏东开病院，他操刀非常的厉害。我就甲讲，你是不是会当甲我斗三工？因为我正无钱，你是不是当起来台北，甲妈妈讲，你迄一定要手术。结果这个朋友起来台北，甲妈妈讲，妈讲好啊，你若真心要甲我手术，我来手术。所以我们就这个节目吼，甲这个朋友讲非常感谢。妈妈虽然是往生较侪年啊，但是这个朋友我唔知正搬去倒位，找拢无，即届因就无甲我提，就是讲我这样子要想要报代表，找无人。啊！我妈妈伫病院的时阵哦，手术了等下个去屏东手术了等下，代表伊家讲切片的结果是差不多当个冻两年啦。啊，在这两年吼，他随时你要注意到他不能感冒，不能有什么地方破皮见血。嗯，譬如讲你拿手去刮掉嘛，袂用，又足危险嘛。所以这两年中间，我真注意，不是讲无房间，我嘛将迄大顶面层去换做两顶细顶夹做花，我惊遐弄着，迄连癌手术了，我惊遐弄着。啊，我困做，但是我随时拢伫注意讲，伊是毋是有要创啥物，伊就是讲面皮夹无好会感冒着安尼。所以这两年中间，因讲爸爸甲妈妈生我一个人尔。非常友好，啊！这两年中间，真真正正做甲做糟，才应该做。因为你进前吼烦恼足多，包括你的婚姻，吼你当你红、当你水的时阵，啊妈妈想要靠你讲啊，赚两千钱啊，互伊，啊结果你用拐去外国去，啊拐去外国过去，互伊红水你无好，啊甲你苦读顶顶安尼，尾下你才阁走倒转来台湾。所以你想讲，自从你生一个囝，啊甲这个阁转来台湾，这个过程几啊年，妈妈一定是真唔甘愿，啊嘛真唔甘吼，啊所以你尾下在伊要往生进前，这个两年。了好好啊，该照顾对。啊，这两年照顾了后，当然，佮第两年的时阵，我真紧张啊。嗯。因为佮有一个样子，我嘛样子我还袂认识组织。有一个迄道教的师傅甲我讲，师傅讲，哦，你爱来拜龙王菩萨哦，啊，明仔三点就爱来。伊讲要龙后水，但人身躯都也疼，疼等我食就好。妈妈若疼，我向着坐飞机，对台北坐到嘉义，紧紧啊提着我坐到转后妈妈哩嘛。我做个安就是无法度，六年到啊，哦，迄足紧张，我来去病院，大病院，大病院拄啊好。我迄个上好的朋友，伊甲我借钱，佮甲我过。安尼，我拢无接到通知，一天到拢伫病院只接过照顾妈妈，待二七天，到甲第二六天的时阵。换你通知来，迄通知也是一个冥冥中，我感觉是一个一种冥冥中一个保庇啊，啥物我唔知影。你念咩念？拜两波啥物？一波一波拢爱问十分钟嘛。都拄休困时候较起电铃啊，讲换你个挂号批啦。我今日去摕就是哦，我姓苏，伊不得上苏。我拜了是顶个妈妈讲，因为迄个进前妈妈有甲我讲，哦，我吼都一点心。艰苦走袂去啦，因为你对伊遐尼好，伊对你遮尼歹，安尼我足艰苦的。我所以有妈妈讲安尼，我紧紧妈妈讲，啊，就咱已经成熟，伊不得成熟。但是我想袂到妈妈甲讲一句话，讲我妈妈讲，啊，咱要甲讨是咱骨较高。妈妈甲讲一句讲，唉，卖啦，卖甲讨啦，伊就比咱较无。但是迄个时阵，我厝拢已经互轰炸轰去啊。所欠的地下钱庄的人都围我来，拢无钱通啊还人。妈妈竟然甲讲一番话，导致到我想到倒讲，你家要甲要求，敢若讲叫我卖甲讨，会用的。人拢甲讲这個，感情啊要往生是真痛。我嘛唔知影是毋是真经真痛。我甲妈妈讲好啊，你若爱我卖甲讨，你嘛爱答应我。你要离开我的时阵，莫有啥物啊，真痛，互我袂放心的。阿舅问阿呾，即骹是啥货啊？即骹，即骹哦，大家看就知啦。好来，即骹就是这个骨头，整个骨头。哇，这么大！阿舅，那物件，哎呦，阿舅，这拢。
来宾，冰魔主演。人拢甲讲这癌症啊，要往生是真痛。我嘛唔知影是毋是真个真痛。我甲妈妈讲好啊，你若爱我，莫甲讨，你嘛爱答应我。你要离开我的时阵，莫有啥物啊，真痛，互我袂放心的。你若无真痛，无痛，安尼离开我，我绝对无甲讨。妈妈就是讲哦，一直要求我，我排到要病院，你要走我转来去。所以，我有甲答应。绝对无你到病院，我一定载你回去。是不是妈妈要求再回去的声嘛，袂用有咧嗡咦嗡咦的声？哦，我嘛答应，我嘛答应。我答应讲，但是你回去的时阵，拄在咱讲穿衫，你一定要帮我，帮我较软料花穿，因为伊爱穿旗袍。啊，旗袍衫一定足歹穿。啊，即摆再有迄落拢迄落中意下咧穿，啊，较早是拢咱查某囝家己穿，所以是你甲妈妈穿的。我甲妈妈穿的。我讲你一定爱吼，穿爱放两两花穿啊！啊，有人甲你斗帮忙？有黄金嘛？黄金嘛，甲你。嘿，我叫他斗帮忙。哦。所以讲，就放两两互你穿。嘿，放两两花穿，但是伊放两两花穿是还袂断开哦。啊，哎，啊伊还袂断开，你咧甲穿衫也无欢喜无？袂。伊甲我甲讲一句讲，爱会记咱的约束。听讲你是为着这个代志，甲你厝内的人冤家，冤家足济。甲谁？甲谁？甲阮阿姑。阿姑哦，阿姑算伊的小弟嘛。对，因为向阵妈妈嘛。应该是查某囝做主啊。不是，人讲哦，母姑上大。母姑上大。母姑上大，但是你病。阿母姑要做主，但是你病的时阵哦，妈妈知我无钱啊，因为伊讲我予迄个人家倒家，你知我无钱，伊嘛唔敢讲啊，着搁去买啥物。地啦吼，啊，迄棺木遐尼贵，伊拢唔敢无我咧做。伊讲，你著甲小小的倒，啊，我小小要摕去倒，我嘛是去买所在。啊，拄啊好一个朋友讲，咱，你落三百，迄落台北市有一个迄个灵骨塔免钱的，福德肯灵骨塔免钱。啊，有边境啊，边境啊申请，但是阮阿姑听着无欢喜，就甲骂。伊讲老母死都叫真可怜啊！你搁甲创迄个死一摆，袂痛心。哦，往烧的伊无爱咯，对啦。古早人，因为你都较侪岁啊，伊人因也较侪岁，所以因的想法就是爱你若古比你搁较侪岁嘛。当然啦，所以搁较传统嘛，人爱土葬。伊袂用，伊讲我绝对袂用甲，袂用甲用烧的。我讲啊，我妈妈吼答应我袂用烧的。啊，最后妈妈往生了，阿姑来跋杯。那是真个用烧的，那是烧的，用烧的。啊，安尼安都有跋杯就袂冤家啊。袂冤家，啊，不过出山的时阵，因为咱个家朋友真济嘛，啊，拢甲用点迄个大件的、适当的、通大件的。啊，我唔过讲我无钱，上好回来从遐洗的，从洗时候，遐帐幔拢要较瓦来嘛。啊，我头前嘛是够空空啊，我那同学你开花店讲。啊！你袂看呢？紧呢！恁囝孙仔几个吼，啊，一人一对花花呐。我来做个上上，一卡300块多安尼，拜拜。我一个因为姐姐，妈妈饲的姐姐，伊就讲我无想甲报备。啊！结果伊佫甲我讲，因为我的早孙仔吼是互我做早孝囝啦。啊，做早孝囝当然伊迄个向阵的迄男朋友真有头有面嘛，来看这个外妈吼。伊嘛是王兴是包30000啦，阮姐就甲讲，哎，人伊都包偌济，你阁要算这钱？讲你这头先要创啥？要贫困贫富是？伊讲啊，无是免啦，要叫乌多来。啊是啊，像啊你嘛是啊，有影就30000，你从这30000起来立的就好啊。我都唔知啊，你收的钱是我哪会知啊？哦，我基本都还未看到遐账目，我哪会知啊？我也未看到遐账目，所以讲到目前为止，我讲你这个嘛是跟你讲是有一个。无，我要甲各位朋友讲一下，就是安尼。其实厝内有代志，就已经真伤心啊！啊，大家拢有大家意见，啊，敢袂用个卖安尼吼，大细声，但好好来办吼。即个死人要去倒位，伊嘛较安心。对啊。你讲要甲伊办偌青草，甲来看恁个冤家，看伊心肝会安无？会安嘛？所以我就请会心安尼是对嘛？就是伊在线的时候，你真的要找时间甲伊问好。问好。下来，我虽然爬数真低，我就交出来啊。我吼，唔是讲。拍手机、拍手关的代志，这是你有智慧。嗯，确实比你有。没有长辈很多意见。我确实有影吼，有影。起码因为大家拢无经验，
死老母，大家一世人一拜尔，大家都无经验，哦，啊，当就代志就过去啊。不过是安尼，迄阵你拄仔有咧讲，啊，咱都未晓，大家嘛未晓，啊，未晓，所以有真侪话你未赴甲讲。其实吼，妈妈若有灵有神，吼，伊个灵永远都会咧甲咱保庇，吼，永远都伫个。所以未赴讲诶，今日互你诶，透过这个电波，同款听会到啊。来，甲妈妈讲一个你心内话，未赴讲遐个话。我是讲吼，这十七年前。妈妈，你离开我，我有照你的话，我无甲某人讨遐钱倒转来，你嘛有听我，嘛我安尼真平安、真自信离开我，无听，也毋过我真遗憾，我你遐尼紧就离开，塞入去冰库。假使讲时间来，等我倒转来，我一定要好好啊，叫我遐孙仔孙仔来去做念。一定一定安尼做，但是当然这时间袂当倒转来。来生啦、啊，后世啦，我若真正看阿可以当做你的查某囝，我还非常非常友好的，为何你吼有迄段惊遐时间来到陪伴我，唔是我陪伴你，是正经也是你陪伴我迄段惊遐时间、嗯。但是。现在有很多朋友叫我来去跟他讨钱，我会记得我不会跟他讨，我希望说他的赚钱也身体跟我同样很了，赚钱的时候想到说那些淡薄来害我吗、因为我现在也是要害不完，是喔、哦、好啦，这样喔、哦、再把三支香给你母亲拜一下喔、哦，讲啊，无你着托梦吼，托梦讲，咱绝对无共讨啦。对方吼会赚到真侪钱，会紧害咱，安尼唔就好吼。会安尼啦，迄、那个阿美啊，你今仔来吼，茫茫当点点啊坐个遐吼，人拢唔知你功夫到底偌厉害。来，等一下来看下先吼。哎呦，阿美哦、啊。啊！我是要叫你来表演，让阮看一下。啊！你是要煮排骨汤呢？不是。要放遐排骨，要创啥啦？这吼，咱这吼，分敢那讲，那是有去捡到无化，或者是化无哩，吼。啊，咱拢用这个，用这种药啊。这卖使讲哦，做流红。啊！你那用手，迄手诶，诶，你有皮呢？袂。啊，袂温水进前。嘿，对，伊无水吼，拢无要紧。拄着水诶，水，咱甲揢到水，揢到会滚。滚呀，就是洪水嘛，哎对，洪水嘛，温泉嘛，对，伊会滚吼，咱即摆甲切啦吼，啊，即落滚一回，绝对无可能会中化哩。好，阮拢当，敢若讲一工切一摆，一工切一摆吼，啊差不多吼，因为咱人即个肉体胃肺会好好，淡的搁较好讲，啊若大的搁较好，大的就亲像人咧烘鸡安尼吼，烘了的时阵哦，伊就较摸哩即个骨嘞。较会处理，下个较歹处理，袂使摕刀来甲切切个，袂使。较早无即款药啊，是安尼咧处理啦吼。啊，即辈啊吼，因为我捌听过用切个嘛。啊，即辈啊时阵有即款药啊咧化吼，啊，着用即款个来化。诶，啊，毋过即个死人若是在天有灵性吼，啊，甘愿用刀切切个较清气。你讲安尼化，敢是？拄我去介绍下你听啦吼，若是用个刀切个有。真侪人搁切个，切好个时阵，伊这個肉已经拢剥离啊，对无？剥离个时阵，起咧拍，敢那面顶这皮干，内面这刺，这刺拢有油，无干，啊，你着甲伊蒸落红，伊原来嘛袂冻，伊嘛干果，伊搁会炖过甲厝个人托梦，会托梦，伊足寒个哦，爱暖起咧内底暖，伊内底剥了吼，咱北部是会切起吼，切咧较久啦。啊，拍过人在打内面，连个骨刺拍较大嘞吼。啊，阮有从这种个咧化来吼，有滚过嘛？有滚过的时阵，内面迄个骨刺，迄淡色一定会敢那讲滚过来，会缩大去吼。啊，就问啊，咱这卡是啥货啊？这卡？这卡哦，大家看就知啦。好来，这卡就是这个骨头，整好的内面的骨头哈。哎呦，哎呦，啊，伊这拢整好的骨头就对啦。这是假的啦，即款是假的吧？啊，你即款是代表这个意思。嘿啦，对。啊，叫伊阵，伊咧捡骨的人嘛，知影讲，倒一截骨是倒位的。嘿，我咧照安尼排排就对了。知，嘿，拢。因为，若我看阮查某囝的吼，迄落伊迄落用迄落琉璃做的瓮啊吼，啊，骨髓，佫有一点点仔的透明，所以大家倒一地咧打位，我拢会甲看一下安尼，捡甲真古锥。
啊，你平常时啊，叮当是会走进去袂？啊，咱若是用过火炭粿吼，因为细哦，十斤都袂啊。咱今仔是食这，我爱甲伊天火炭落，无细。这若过天火炭落，细哦，再甲贵阳去嘛嘛。安尼吼，好啦，安尼咱甲看无好势安尼。今仔咱感谢咱阿美姐啊，来甲咱解说吼。好，祝福大家吼，每一个人家家户户合家平安顺利，大发财，来感谢你。